你会因为什么爱上一座城市呢？还记得高中的我一心目标只有考进，当时只是想着北京一定是最强的，所以我一定要考到北京来看看。正如你们所看到的，我做到了，我成功考入中国政法大学。近几年来呢，台湾学生报考大陆高校的热情也在不断升温，持续高涨。台湾的高中生想要赴大陆就读，我认为其中一个非常主要的原因，就是因为大陆高校的排名领先，更加具有优势和竞争力。那毕业后留在大陆工作，起薪也会相较于在台湾工作要高出许多，有更加多可以选择的机会。由于我本人在台湾住了18年，是一名妥妥的南方人，很少有看到雪的机会，因此在2020年，也就是我来到北京的第一年的第一个冬天，看到第一次的初雪时，我就非常的开心。由于大陆的科技发展快速，居民平均生活品质提升速度非常快，比如说行动支付、支付宝、微信的普及，以及大街上随处可见的自行车，我们只要扫描2维码就能出街，非常的方便。美食方面，我体验了正宗的北京烤鸭和北京糖葫芦、豆汁、涮羊肉或是卤煮，我也有体验过。这些美食的口味都非常的特色和好吃，这些是我在台湾没有体会到的事情。我为祖国大陆的社会科技的蓬勃发展而感到震惊、震撼。大家好，我是刘乐妍，一名在大陆工作的台湾艺人。我和大陆有着千丝万缕的联系，爷爷奶奶、外公外婆分别来自大陆的4个省份。于是2016年，我从台北飞到了北京。当我第一次在机场听到大陆各个地方方言时，我激动地流泪了。这就是记忆中我家的声音啊！北京的竞争啊是激烈的，但是对于外来群体啊，北京又是尊重差异、兼容并包的，尤其是对台湾人。北京在住房、教育、就业、子女在京就读等方面出台了一系列惠台政策，为台湾人安居乐业解除了后顾之忧。在北京，你所有的努力都会被看见，终将有回报。这里的高楼，这里的文化，这里的人们，都吸引着我，让我想要拼尽全力的融入北京，成为这里的一份子。相信只要努力，所有的心血都会变成美好的果实。人们常说，人生啊是由若干个重要决定构成的。至今，我依然感谢2016年买一张机票来北京，那是我人生中做过最美好的决定。我是吴一珍，美亚生物科技集团的董事长，北京科学城日化执行董事，一个从台湾跨越海峡来京逐梦的企业家。这10年间，我在大陆工作的经历，让我更加深入全面地了解到大陆建设取得的伟大成就，同时也见证了大陆同胞真正日上的幸福生活。这时，我第一个想法就是将全球总部设在北京，这座无限可能魅力的城市。它大气，充满着机遇与挑战，充满着梦想与拼搏。爱上北京色彩，一抹北京红，讲述着厚重的历史文化。爱上北京温度，每一份努力和热爱都在这里被见证。爱上北京力量，创造是这个城市活力的脉动。爱上北京有100个理由等你去发现。爱上北京，爱上昌平，爱上北京，爱上昌平。